人都不太能接受了，他爸爸妈妈怎么能接受啊？很乖啊，孝顺父母啊。他们一家和乐啊。他爸爸也是法警开赌的啊，妈妈也是公教人员。心痛啊！我外人都不太能接受啊，他爸爸妈妈怎么能接受啊？遗憾的话，我会替冠蒙去跳你们台东的海。